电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我是钟意群阿群妹。亚一部的又吃到天时进来进亮的无啊！故说大家爱记得哦，爱多做几两三副章，唔爱看到哦。尤其好一下天时渐渐的变换，就做得出去老了的啊！故说今日节目当中就爱来同大家来分享吼，2019嘅桃园农业博览会爱开始了。故说呀，桃园农业博览会有按到嘛个好搞好料的呢。今日节目当中就爱来同大家来分享哦，细细格格来分享今日节目地度邀请到位来宾来分享桃园市政府农业局嘅专门委员刘秀琴专门委员分享。好，主持人，观众朋友，大家好哈，我是桃园市政府农业局嘅专门委员刘秀琴哈。今本日係愛來大家分享的是，我們今年的農業博覽會哈，要開始了，禮拜六就要開幕了哈，歡迎大家哈來桃園行聊聊哈。冇錯，就愛開始喲，就第呀禮拜六，對呀9月28號起始呀禮拜六起始，一直有1年的時間，一直到10月27。唔過吼，要提點同那片哦，像總委同大家小姐。今年哈比較特別不一樣的地方是哈，去年係4、5月嚟來辦哈，寒夜哈。好，冇錯，有上次去，因為延期有動態，按到好旺嘅，有上次行到好流氓咯。當然好啦，你市長哈鄭文燦當貼心啦，他嘅設想哈，今年哈秋高氣爽，9月、10月來辦。都醒目哈，醒目氣象站旁邊哈，我們面積很大哈，那整個園區哈，那我們一併來做規劃我們的農業博覽會。真嘅，大家喺講吼，前到地點就只要 Google 打新屋氣象站，就聽超前的到。對，哇，真嘅很貼心誒，TPA 老呀，農業博覽會嘅時間呀，然後都呀9月，它兩送嘅時間，將來開始舉辦。另外哈，今年哦。特別增加了一些休憩的設施哈，像年長的朋友哈，行動比較不方便的朋友，想要參觀沒有關係，我們的一些殘障的步道哈，各方面的設施都想得非常的周全。哇，真嘅當貼片。對，大家可以行聊聊哎，每個展區也都有一些飲水的設施哈，所以歡迎大家來行聊聊啊。真嘅。都是他一無卡人，大家就都給片有冇？老人家係講坐輪椅的，沒有很多友善設施，全部就都豐富，我們全部都準備好嘞。就係愛本大家，呀秋天的時節啦，做得安排一類桃園的輕旅行，又做得看到東西，看到自信。對，故說接下來就要來同大家來分享了。當年嘅農業博覽會都會有幾個主題，今年沒樣樣哦，今年嘅主題又係乜嘅？我想。今年的主題是農享時光哈，大家知道農享時光，享這個字哈，享係哪一隻享？享一個鄉哈，鄉下的鄉，對，下面一個巷哈，下面一個巷，對，這個什麼意義呢？因為我們大自然的土地哈，孕育這麼多好的食材，讓我們這些人類哈能夠在食上面不缺乏，那是我們大地的一個恩賜哈，所以我們鄉土。源自於鄉土的食材，就是我們的農業。對除了這個以外，我們以農業發展為主軸哈，從過去的我們的生產生活哈，包括我們的生態，再來我們的健康農業，然後我們的智慧農業哈，環境科技，這整個來發展好為主軸。去做策劃，全部都係亞白嘅主題哦。韓國其實我知道亞白嘅農業博覽會啊，咩動後生很活潑，怎麼跟人安樣講呢？因為我有看到亞海報，它的主視覺其實佢嘅色目非常的鮮明，很繽紛。我哋下來看一看主視覺嘅樣片。
有看到安定一下嘅主视觉嘅样片冇，就表示讲吼，今年嘅农业博览会要强用按发条安定一下哦。看到呀主视觉，了解呀农业博览会嘅走向风格以后，就会下来了解呀5大主题哦。今日要抢准备来同大家来说嘅亚拜农业博览会嘅5大主题。我想我们这一次农业博览会哈，策划了5大主题哈。那这5大是哪5大呢？特色产业、农事生产，好，再来就是我们的农村生活，再来发展到现在的环境永续、智慧科技，好，这是我们的5大主题哈。那5大主题我们又规划了16个展区哦，对，所以每一个展区我们都有展区的特色哈。那就是欢迎大家在9月28到10月27这30天内能够拨空来看看我们这个16个展区所有的特色。对。不过就像郑伟讲嘅，呀展区有按度，有16个按度，做得同大家先小小的透露一下，你去噶他中意也还讲请推荐呢，有哪条展区？哦，我想我们的展区哈，尼泊尔农业博览会哈，我们最大的亮点哈，那可能是我们的那个桃林秘境。桃林秘境，对，是秘境，大家都会觉得说，秘境就是有完美拍照的地方。对，好，这个秘境呢，就是由我们一些温室的亚管哈，还有我们的黑色塑胶布。对，还有我们温室的一些材质打造而成，再加上哈，对温室，再加上我们的一些附成林的植栽来打造哈，那周边会有一些草坪、绿化的花草哈，那打造成温室，让大家能够在大自然的环境中去探索，嘿，这个秘境。对，那我们的秘境的部分会设在我们的核心，所以大家必须要到我们的农博的现场，那才能探索看到这个桃林秘境。对，那再来嘞，要跟大家分享是我们的花间物语哦，亚唐希来梅很适合完美拍照的地方。对，董江哦，因为我们的桃园可以说是我们全国的草花产地的70%都在桃园生产。所以这一片的草花全部都是来投研的农民种出来的草花哈，特别的讲好。那更重要的是，大家能够在树大便是美，在这个花草中间能够探索一些我们日常生活中可能观察不到一些细微的感觉哦。对，那怎么说？就是有一些草花的布置，让我们能够赏心悦目，然后能够体会不一样的心境。平常时生活可能都无限，对，无时间去放慢我们的脚步，好好去感受一下身边周围。其实有动到动讲嘅花草，嘅花店地度嘅花又动贵，又像是唔睇得买。故说来到农业博览会，除了做得了解到，刚才有讲到纹饰。其实纹饰真的是一个在种植非常精密的一个技术，就会代表台湾嘅农业技术真嘅一等站。韩国含有刚刚讲嘅花间物语嘅花嘅部分，大家都得看到动到这种无穷用嘅花。对，就在我们的展区里面。不过其实底下投影有动到嘅休闲农业区，谈讲休闲农业区嘅特色没到底度。哦，对，没错，我们的休闲农业区哈。我们现在目前在桃园市通过的有8个哦，那借这个桃林秘境的展区哈，那我们请了所有的休闲农业区的发展协会共下来共襄盛举，把他们的特色都展现出来。那大家在参访我们的桃林秘境的时候，同样可以看到我们的休闲农业区哈，比如说大溪月梅休闲农业区哦，观音的莲花。好，个龙潭的大北坑，好，个芦竹的坑子，哈，这些等等，你都可以感受到我们休闲农业区的特色。那不只是你参观完我们的农博，在未来你也可以那个带着我们全家大小到我们桃园所有的休闲农业区。去我们走走看看，体验一下每一个休区的特色，还有我们的在地的一些农民人情的一个温暖。真嘅，因为其实休闲农业区
去就正经做的来到呀产地，去家去体验整个农事的生产过程，还够又做得是到最直接从土里刚拔起来清洗嘅呀的农产品。对，故说其实呀农业博览会啊，提供给大家来接权土地的机会。对，唔单像安尼，还有含卡多爱同大家来分享哦。去到呀农业博览会，大家就听说爱翕动到嘅相片，动到相片除了刚还有讲到这个完美拍照的地方以外呀，其实呀观景台就得看到青奖嘅画面哦。对，黑马嘅画面哦。刚刚主持人讲就是我们的彩绘稻田。像我们今年的彩绘稻田是用我们4种的品种，是我们农委会农事所开发出来的彩绘稻田的品种。那我们更重要的是，我们今年我们桃园承办了那个全运会，那我们有我们的吉祥物。阿桃园歌懂等一下哦，对，请等一下。那今年我们的彩绘稻田就是用阿桃园歌来做一个意象那我们很贴心，我们有搭设了观景台，让大家能够在站高处来看我们的彩绘稻田。然后我们的阿桃园歌是代表我们年轻的一个气息。唔錯，古實唔看哦，任何人農業博覽會有按到嘅內容，愛同大家來紹介，係問個題咯，先休息一下，等下這個陣來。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起來咧！我係鍾意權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吼，禮拜6就愛來開始嘅2029桃園農業博覽會嘅活動哦。家下有講到吼，有清涼嘅風景，就係唔做得去到高高嘅觀景台當高向下看講下，就做得看到呀彩繪稻田。對，彩繪稻田顧名思義就係呀稻田，唔過佢係有色木嘅，唔過佢係種出來嘅物嘅，就係有色咧哦。哇，有沒有安厲害嘅品種啊？安的品種來農委會農事所研發出來的這4個品種主要就是用在我們彩繪稻田。哇，懂神氣哦！今年我們又特別哦，因為我們承辦了全運會，我們把我們的那個可愛的圖樣阿桃園歌這個吉祥物，那把我們做成彩繪稻田，讓大家能夠感受到年輕活潑的桃園。其實我們桃園現在正年輕化，那我想借這個機會讓大家看到我們的一些年輕又活潑的一個元素。韓國人吃到做呀彩繪稻田，其實唔係咁簡單的事情哦。因為你看你愛啲按狗做得看到按講嘅方面，就表示講佢嘅面積動態。對，佢愛好幾多年哩啦。係啊，佢面積是1.78公頃哈。那我們在之前我們就開始在籌劃了。那觀景台哈，那我們也是最近才搭設完成。那大家去農業博覽會看彩繪稻田。那也可以站上我們的觀景台，那看看我們的阿桃園歌。有人上去看過誒嗎？有搶先看到了嗎？這幾天可能已經有人偷偷的跑去了。哇，你偷東家，懂等一下。咩東上我實實夾夾去看一下。嗰時候呀，桃園農業博覽會就係有非常多、非常精彩嘅內容，愛同大家來紹介。嗰時候講今日嘅廣式農民浪咩愛來同大家來分享哦呀，3號新香米係那一片研發出來嘅我們的3號新香米是我們的新屋，我們新屋是新屋，還有恩雅德水稻的大產區那我們新屋有特別的天然的條件，再加上我們的一些科技耕作那打造了我們桃園3號新香米，煮起來嘅米又香又 Q。也有 Q 彈，而且有一些的芋頭香。你在打開鍋蓋的時候，你就可以聞到陣陣的香氣。我想這個是我們新香米的一個特色，也是只有在我們桃園能夠品嘗得到。那大家可以
以趁我们桃园博览会的时候来夹夹，也买得到，也吃得到。真的哦，我还讲到眼黑蓝水就会流出来耶。嗰时候其实呀，农业博览会咩 TPV 米有赛嘞一类这个展场的部分，有它的主题馆，对不对？有我们米的话，有我们的米的市集，好，也有米的市集哈。那加上我们的那个一个米的市集的话，有我们13乡镇农会推广的一些米的产品，还有我们的特色的一些农特产品。叫米的集会所。对，米的集会所嘞，我们是外壳是用我们的稻草打造的。哦，那不会是无干做的，像稻草的那个以前去谷仓，就是用无干做的。对啊，那我们整个米的集会所哈，其实在外面我们布展有我们的那个。水稻的原生种，我想大家都知道，我们桃园八德是水稻原生种的发源地哦，大家要知道。对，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的策展单位也很贴心，把我们台湾很多稻米的品种，大家都可以在那边呈现，可以看得到。除了这个之外，我们里面把我们里面的设施，把一些农村的一些生活的设施都农具都生活化。是以前的像来爬落抽芽的东西吗？对，大家都看得到。对，而且有一些是用我们稻草、稻梗做的一些趣味的小鸭，一些的作物，让大家能够欣赏得到过去我们在农村生活是什么样的一个的状况。那再来我们的米的集会所，我想一定是米嘛。那每天我们都会聘请我们的工艺家、美食家啊，定点定时来为大家推广我们的美食。哈，做特色东西就冲哎，对，还有爆米香哦，大家一定要来哦，很棒。对，那这些时间大家都可以每天来参访的时候到展区去询问。好，更重要的是，假日的时候有我们的无人机。我想现在无人机还蛮该啊，现在就是大家都是智慧科技，对，我们用无人机去撒播农药哦，包括肥料。呀，头摆有多书本好有看过，不过老豆抢滚哦，一种很大面积种的什么种小麦啊、种包秀啊这样子，呀，台湾没有按用，没有对，而且广泛在应用。那你到了礼拜天的时间，大家可以到现场预约体验我们的无人机的操作，可以操控无人机，可以操控，好好玩哦，很有趣哦，对，而且很安全，大家可以放心。所以我们的这个米食馆，大家一定要特别来看，是我们精心打造的。不过其实就像转为讲嘅，亚桃园有当到青年农民，佢的含起转到亚桃园来种东西，尤其是种米。其实亚底波咩 TPA 啊，有着重这个青年农民他们的市集，对不对？对，我们市集的话，其实大家走一走、玩一玩，除了我们的美食专区，可以大家填饱肚子，吃到我们在地美食，再来就是我们的桃园名品，可以买到10大伴手礼。哇，那伴手礼也有我们的农产品。对，那再来就是我们的米的集会所，里面都有我们的一些米食的产品，大家可以品尝。那也可以买一些回去自己烹调。真嘅係又好食，又好拿，又好用，又好買。冇介紹油誒，真嘅聽出愛去哈。不過還問講說咯，人講下香港米的集會所聽聽，除咗米還有茶哦，對不對？要茶。那些对人客家人非常重要的一个产业。对，就是我们的客家茶园。那像桃园其实客家人懂得哈，龙潭、平镇、观音新屋，哈，甚至南片全部都有客家人哦。所以我们客家庄很多哈。那客家人最重要的是我们的产茶区哈，我们的东方美人茶。烹缝茶。烹缝茶为什么叫烹缝茶啊？这是有故事来源的哈。那烹红茶需要我们的那个小绿叶蝉吸吮啃食以后制成的，对，所以有个蜜香，好，所以大家特别
喜欢。好，那我们可以现场可以品尝到我们的东方美人茶。那我们每一天在客家茶院，除了有我们的就是一些茶具好的展示，还有我们的品茶也会有一定的时间。那所以大家走到我们那个展区的时候，可以问看看我们的服务人员什么时候会有品茶的时间，那大家可以坐下来好好的休息，好好的品茶。所以就真经有一些类像给日本茶道的感觉，我现在想象啦，就做得去好好坐的，懂神气哦，做得去体验各种无相用的东西。对，不过我吃到其实桃园系咧当特别的素材，因为佢客家人同福佬人应该差唔多一般。差唔多。对，不过佢係唯一一咧有海順嘅客家文化嘅素材。对，就是我們講的海客文化。這其實喺全台灣按用看下來，完全冇按用嘅地方，只有桃園。对，搶桃園聽聽。尤其来，我的新屋哈。新屋。对，那我們旁邊有一個永安漁港哈，佢係全台灣唯一的客家漁港。對，很特別。對，那我們呢，把我們的石滬，我們新屋有個石滬，那石滬是過去我們漁民捕魚的一個留下來的一個文化遺跡哈。那我們搬到現場，那我們有的環境，就是我們的環境科技館哈，智慧科技館。那我們有魚的新世界，好，那魚的新世界，懂神氣哦，有我們全國的養殖漁業技術最先進的。哇！全國還唔單像桃園聽聽哦，係全國咯。全國的養殖漁業技術，再來我們的，其實我們台灣的冷鏈的一個物流。冷鏈係乜嘅意思？就是我們的魚，在你生鮮以後怎麼保存，怎麼的加工，哈，這個的一個技術，對，一個技術啊，那就是我們有一套的技術，那可以在現場去做呈現。那再來嘞，那我們現場還會有食護，哈，有食護，有對，然後嘞教大家怎麼撒網，撒網也可以體驗哦，也可以體驗。那所以到了那個區域，其實大家可以問一下，一樣問一下時間，那一樣來可以體驗怎麼撒網。然後觀看怎麼食護，哈，是怎麼樣的一個狀況？對，更重要的是可以看到我們的一些我們的稀有的、哈珍貴的我們的養殖魚，比如說養殖魚，還有珍貴稀有的孔雀魚。這個都是在國際上有比賽過的。真的不要小看這個產業哦，因為其實像我頭擺有啲嘅響呢，我養那個孔雀魚，輕便宜嘅，你可能1米10條就買得到。但是係講貴嘅，有品種嘅，有經過配種的，1米都1000條都有哎。對，所以這些都是很珍貴的台灣養殖漁業。對，而且要趁這個機會，來農業博覽會張寬嚟到哦，要把握機會。冇錯，其實大家當然會忽略掉這個漁業的部分，因為其實農林漁牧業全部就是我們的一級產業，都是跟土地最相關、最接近的。故說農業博覽會沒老亞漁業把它包含進來，而且不單只是養殖漁業，連傳統的漁業還有精緻漁業，我們全部都要低度同大家來分享，大家一睹為快。真的，故說來一擺農業博覽會真係乜嘅都看得到哦。其實還有當當內容要同大家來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繼續來講哦。歡迎大家又轉到福起來咧，我係鍾意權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我來同大家來分享，禮拜六9月28號起始，一直到10月27日30日的時間，桃園農業博覽會我來開始了，去到桃園氣象站、新屋氣象站這個地方，大家就做得去老了的有當到好食、好搞、好料、好旺、好買，全部都有。
诶，甲他讲的非常非常都好看呢。对。不过其实呀，展区安排东西安都听说有可能会有这个导览的需要。有。导览其实咪係有提供呀服務嘅。有導覽一聽而言哈，那我們導覽的服務哈，那採團體預約，團體的話要3天前在我們的官網，好，必須要20個到50個人，至少20個人就可以預約。那我們一天20到50，對，是4個梯次，哈，那所以大家要盡早預約，我們盡早來做安排。好，姑嫂，叫天氣8號呀，2日嚟做上面去定期去注意一下，將有這個導覽的服務，對不對？24到54，韓國營業咩有限天哦，是吧？對，姑嫂愛曬。那除了我們的團體導覽以外，我們各個展區其實我們都會有工作人員，也可以在展區替大家來解說服務收機，所以大家也不用擔心。對，不過其實啦，下口技全部就懂法台嘞，韓國沒做得用那個掃描，對 QR code，對，就做得有導覽嘅服務也是有的，有。對，姑嫂其實你看呀，真人動風片，你喺個引導你就預約這個有專人導覽的，喺個引導你就用手機 app 一打開了，對，一打開了它有真人的一個就是導覽的一個服務，對。那我們的 QR code，其實我們今年哈，我們自己開發了一個 APP，那我們可以就是我們的趣味農博，好，那實際做一個導覽，還有一個闖關遊戲哦，還有闖關遊戲哦。每一個展區你有闖關遊戲，每一個展區都有。哇，那你如果闖過了，你可以拍個紀念照，把你紀念照帶回家，或是我們兌換，每個展區都會有紀念品，哈，所以說這個下載這個 APP 好玩、好聽又好看，叫做趣遊農博，趣就是那個有趣的趣，遊玩的遊，趣遊農博 APP， 哇，好棒哦！含貼片設計的一個 app， 含做得去搞遊戲，唔單止係內容啊，一下啲宣傳的 DM 蛋糕有看到東島這個 DIY 的部分，對，其實地度非常多東西呢。對，其實我們每一個展區哈，當夜就有 DIY 活動，哈，那場次的話，還有人數都有限制，對，所以哈，去了解哈哈，如果有想要到哪個廠區去體驗你的 DIY。要先預約，先去卡位，一大早先去卡位，那時間到就趕快過去，是非常有趣的。聽說要先從去報名，對，先從報名，冇辦法提前報名，因為人來人往太多誒。姑嫂還是要先從去報名，看那下來，就知道很多很吸引我，比如說什麼水草生態瓶啊，野草點心 DIY， 大眾青草學 DIY， 還有各種各國不一樣的美食。對，都跟我們農業有關的，對，好有趣，很有趣呀！真嘅做得一年應該當禮拜2日都去，環養，內容太豐富哎，對，沒錯，除了呀以外哦，他家知道農業博覽會好像應該20條去，唔過唔單槍安呢，安普條沒做得去哦，對不對？這太令我驚訝了。今年特別好，我們安排了8場次的那個夜間的活動，對，那我們在各展區哈，其實都加裝了燈光，哈，那從假日5號、10號、11、12、18、19，對，25、27，這個8個場次我們都有夜間的星光活動，那大家可以把握這個時間，那大家來不用擔心，我們的接駁車到8點半，接駁車時間沒有批，還不就衝哎！而且像這個表演內容可以很豐富呢，有我們的客家的一個表演，那最主要就是我們10月10號有我們的部落星光。哇，還有我們的原住民舞蹈的一個營火晚會，對，還有再來我們的運動表演嘉年華，好特別。好，還有我們的異國的竹竿舞的一個之夜，還有我們的秋收的音樂會哈。那最後就是我們的敲響農博，感覺就是農創生活週，對，這個來做 ending。
哇，唐贡这个敲响农博是悠人神鼓，对，悠人神鼓，没错，很棒。而且它真的是不仅结合了展览，连亚表演给部分，对，都同大家来分享，对，安排的非常的精致，真的，对，而且各个族群大家都融合在一起，不分你我。我们抽出老亚桃园跟 T C 完整是给本台港，因为桃园就是一个非常多族群的一类素材，大家融合在一起。但像按呢，我们的接驳车的资讯没有雷同台港来收件，不过我会提醒大家一下，因为 V 都爱本这个周围的交通通畅，其实你还讲停茶诶，都停茶场没还爱走接驳车过去的。对对，那我们的话，你南下北上哈，我们在如果你是61台15线哈，不管南下北上，我们在那个大潭。大潭停车场跟我们的海大停车场，其实我们在61、15台15，我们沿路都会有那个停车的指标导引，所以大家不用放心，定点我们都会有一个导引哈，那来做一个接驳。那我们的除了各公所除了新屋跟复兴以外，那11个公所我们都会有免费的接驳车。公所念一下好了，桃园、芦竹、龟山、八德、复兴、大溪、龙潭、中立、平镇、大园、观音，亚的公所全部就有提供接驳车的服务。对，再来我们会有5条线的一个接驳服务哈，那蓝线是在永安渔港，对，到农博现场嘛。那红线的话是在杨梅火车站，红线杨梅火车站。橘线是在高铁桃园站。按年就懂逢偏啦，对啊，但枪我也不见得要开车去啊，其实抽火车也还有抽高铁，全部其实就都有接驳车的地方。那在2个大潭跟海大停车场，我们都会有直线。绿线来接驳到那个我们的农博的一个展区。对，古时候迄讲视察的都鸦片停车场，还会爱坐接驳车哦，因为 V 都爱不一样，因为翻米太太耶，翻米太太。对，古时候还会爱保持这个周围的交通畅通。所以大家尽量坐我们的接驳公车是免费的，所以大家多多利用。我们多利用我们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是。不过我之后专门为言，其实你还没有理人，其实同爱共享，家都也讨厌了。对。不过悄你啊，你来都也讨厌按旧诶，你去家己了解，你知道讨厌有按到嘛？个好搞好了，做得推荐给乡亲朋友，因为家都可能会来到呀农业博览会啊。上个顺沙的来个轻旅行啊，来推荐一下有没有一些私房的路线、私密的景点，你爱的爱店。我想来到我们新屋，那当然是先把我们的农业博览会看完，再吃我们的新屋鹅肉。农业博览会。规个老铁爱几多年，你去给他吃到要花多久的时间才可以把农业博览会全部看完？我认为要3天。3年。对，所以大家来1天不过瘾，可以再来1天，我们都欢迎。那我们就来介绍3条路线的轻旅行好了，一次来1天的农博，再加上其他投颜色才给轻旅行。对，第1条路线从新屋我们到我们的永安渔港、客家渔港。吃我们的海鲜，对，然后嘞到我们的绿色隧道骑脚踏车，很棒，很漂亮，很惬意，对，很惬意，对，一色咖比呀，拍完美照啊，是，这是1条路线。那再来的话，我们可以到我们的观音休闲农业区，那个莲花园休闲农业区，也是我们的一个景点。大王莲花，很多的农场，大家都可以。我有问题，那我如果想要去体验那个海边的风光，我应该去第1条路线，对不对？永安渔港的路线，就做得看到东斗，对，还有海滩呐，有沙滩呐，还有藻礁啊，就做得一个片。然后第2条路线走莲花路线，对，莲花路线。那第3条路线呢？你上了66，你往大溪，大溪是一个古城，一个小镇大溪有看古迹，对，豆干，然后再来沿着台七有我们的台七桃花源休闲农业区，再来有我们的拉拉山，东眼山也是非常
美的一个景点。真的，对，你可以看山看海，我知道了，又可以骑脚踏车。去到农业博览会，然后农业嘅整个机会看睇以后，对，你再过去投研设计去看亚洲嘅农业，对，这样对不对？对，我们先到博览会看完就是看书的概念，看完书我们就去真的实际的体验，对，没错，我们实际靠自己身体力行，对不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农业博览会真嘅非常推荐大家都得去行行聊聊。对，最后还是要告诉大家，礼拜6就开幕喽。9月28到10月30，大家一定要来投颜料。对，美神梦专门美颜来到节目当中，谢谢。美神梦观众朋友嘅收看休息一下，看下来做运动哦。